好的啊，这个看外面谁的妈呀，呼噜一下，吓我一跳的。好，那这张地图是一张有这个加油站的一张地图，也就是说《使命召唤10》当时宣传片拍的一张加油站啊，也就是那张地图。这张地图我认为有点乱，是吧？但是正好适合我2.5打2.5的这个距离。但是呢，有时候你会被人爆菊花，所以说2.5的近距离的话，如果你要前几发子弹失误了，后几发你基本上补上来了。因为2.5的射速呢，它不是很快，你即使补过来的话也没什么用了。何况人家是你面对微虫近距离就没辙了啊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游戏。这个，快点啊！我已经做好充分准备了，你别这放我鸽子啊！你这，还等待其他玩家中啊！好，开始了。那我们现在选25 ，nice 啊！我就喜欢用25，看我用25是怎么虐老美。今天我一定要拿10连杀啊！今天我不拿10连杀，我就回去吃100个血脉了，我就狂吃血脉。好，我这个图呢，因为我玩了很久了，所以说我刚上来一般是为了生存率高，我先站高点。先看一下地图，看一下有没有人附近。因为呢，这里应该会有人出来。好的，这边应该打起来了。哦，这里应该是有个人。别跑，小伙子！穿到了。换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刚才打过了一下。后面好像来人了。我好像听到脚步声了啊。这边有个人。我说的听到脚步声了。吓我一跳啊！后面。哎呀，我一连杀啊，这不算连杀啊，只杀了一个啊。那我们这个没有办法，因为刚才好像敌人都在我附近，而且貌似我们对面的敌人他们有吉利服啊，我有时候还可能看不清的情况了啊。这个队友干嘛？你们这么弱的，一下被人家灭掉2个啊。好，我上梯子啊，猥琐一点。梯上面是不是有人？慢慢摸上来。好，这边应该是没有什么人了。开镜啊，这边看到一个远距离，但是没有打掉。应该还有一个，2个。这里好了，直接打掉一个。后面我先看看他的屁股，我就怕屁股上人，这里可不可以上去的了？好像不可以上啊。那我们继续在这里待着，反正也没事了啊。这边应该是有个人，我看到他的头了，刚才晃了一下。小伙子，有种你出来。对，好，你出来了，那我就弄死你今天。好，没打死。穿到了。出来！不要害羞嘛，哥哥来教训你一下。这里一个人，好的，我看到他了。他又躲起来了。怎么打到一半就不死呢？今天这个手感不是很好啊，第一枪打的不是很好。好，我卡这个点，后面来人了。好，有人给我送子弹了，这说明我就喜欢送子弹的人啊。好，这刀你出来，我在等，出来。你不出来了吗？真是不出来我，没子弹了，我就12发子弹了，我有点难熬，我觉得。好像这边有个人，好了，送子弹出来，我去捡到子弹了，呼！子弹，什么枪？好，蜜罐，好样的！这不叫蜜罐啊，说错了，这叫什么我也忘了，那个字我有点不认识，那个字有点奇怪。好了，这边又打掉一个侧身。差点死了刚才啊，但是他的瞄准镜还是比较猛的。好，这边近距离一个人直接跳起来，直接打掉啊，非常的可以发现我的反应速度是非常的快啊，正常人是不可能有这个速度的，是吧？我只是自吹一下啊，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好，我这边看一下点，捡了个子弹100多发，那我先放个 UAV， 因为我现在不知道敌人在哪，扫一下，应该就在我这边。这边是不是有人？好，应该，上面一个人，差点死了，哎呀，不对，别闹，大哥别闹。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，是吧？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你这是要干嘛，小伙子？你有点猥琐啊！我很怀疑这上面有人啊！我帮队友看一下啊！好，这边这楼上有人，看到了，这个楼上好，赞一个。好了，这边我看他们出来，直接打掉他，他应该在这里藏着。他在穿我，我叫你穿，下面没有人。好的，那我这边过来，队友已经上过来，我看看能不能，这死了是吗？好 ，nice， 他死了就好了，这个位置是我的了，这位置还挺不错的。这怎么来个人？呀哈，这是从哪出来的？娘了个腿儿！今天看来我的连杀梦想是没有了啊！今天我表示我手感很不好啊。
有点紧张了啊。好，这边打掉一个，很简单的打法。好，这边换一子弹，在这边卡一下这个掩体位。好，这边看到一个人，好的，直接再打掉。那我先看一下这边，这边可能有人，直接出去打。我才不在里面待着，我长教训了啊，在里面待着太危险了啊。你们卡一下掩体，没有人，再看一下掩体，再卡掩体，跳过来，看一下房上面，楼梯间没有人，好的，跳一下。好，这边是没有人，好的，那我就，哎，这边最远也有一个人，这什么情况啊？哎，我就说那边可能有个人啊，没想到两边都有人。哎，你看这时候就是防不胜防，是吧？哎，你这个，哎，我算是看到他们的脑子了啊。原来他们藏哪我都想得出来啊，真聪明哦！哎，你说的不好意思。好，这边给一个闪，帮我邮寄一下。这边找不清位置啊，这边可以看到一个小机器啊，那我们这个给打爆了，打爆了，这个。